效果特别。陈小西穿大了一点，但也比失忆不好。别紧张，你是个班长，当面挺好的。不是你的问题，我给你坐一下，喝吗？帅哪了？最后他说：“别怕。”陈小西。我好想陈小西，快点。好嘞。有风度的男孩子不都应该把外套给女孩子穿吗？微商，不然一会儿又得骂我。陈小西，加油吧。